一七二是哦，我是刚刚列车长那一排是一年十二月十七啊。对，放了，现在我说好冷呐、啊。我要快往生了、啊，要回去彰化啊。你说比较温暖，我问你啊，没有，我要去台北渡冬了。哎，今天这帮人好可怕、啊。一七二四二。将三星港花莲的 PP 之奖啊，小头发车将三星港花莲 PP 之奖。第三月台在瑞芳瑞芳站停靠。啊，你们那边比较温暖呐、啊。一样，现在只剩下十度而已。真的、哦，有那么夸张？连高雄都降到十六度了。真的，啊、哦，高雄比较温暖。今年来得太晚了，你知道吗？今年来得太晚了。说十二月底快都黑了，十二月中才这么晚。今天生日冷冻了，对了，十月份就该来就没有了。吃吃火锅啊，太奇怪。找绿哥哥吃火锅。然后不用，他要去买饭。今天没有吊车哦。今天一趟没吊完。吊完。就现在要来什么？即将进站的是十七点零一分，经由延西线开往金城区间车。你车子拜拜啊！他速速哎！还没啊、哦？我知道。一七二四八八，再见。要掉五十二分，然后那里是太原蒸饺啊！啊，吓死我了吧！炸！哦，拜拜，再见。昨天才傻眼，嗯、我再见他一七五，一七五了。我那时候三十几个 G 拿条龙，是一把三千开走，怎么还在？下，该自在讲拜拜，要掉五十三分。